一份合适而贴心的保障，不单可给您一份安心，还可以帮您和家人在人生路上走得更远。富卫的危急金预保，从预防、提供保障到病后护理，都为您护航，让您自信迎接未来的挑战。危急金预保覆盖包括癌症和心脏疾病等162种主要危急、严重疾病和儿童疾病。危急分类简单易懂，还可以提供高达原有投保额10倍的多重危急权益赔偿。让我们一起看看危急金预保如何帮 Tina 应对突如其来的健康变化，为她做好准备，减轻她的经济担忧。Tina 是一个会计事务所的合伙人，有一个6岁的儿子。她跟丈夫平常喜欢带儿子到处游玩和旅游，但是 Tina 开始重视健康，也知道未雨绸缪的重要，所以她开始计划一份适合自己的保障。Tina 在32岁那年投保危急金预保，她选了20年公款期，原有投保额是120万港元。在投保后的每2个保单年度，Tina 可以得到投保额的0.2%作为健康检查权益，等同2400港元。在第2个保单年度， Tina 第一次用这个健康检查权益的时候，她发现患上乳房原位癌。所以 Tina 透过危急金预保真医优才医护管理团队，找到合适的医生和医院接受治疗，住院安排也代为处理。确诊乳房原位癌的 Tina可以获得原有投保额25%，等同30万港元的严重疾病之危急权益赔偿，支援治疗期间的医疗费用。一年后 ，Tina 的乳房原位癌病变为乳癌，这个时候危急金预保便可以帮助 Tina 减轻治疗癌症的经济负担。Tina 除了可以获得原有投保额100%，等同120万港元的主要危急之危急权益外，因为 Tina 在首15个保单年度内确诊乳癌，所以她还可以获得原有投保额的90%额外保障权益，等同108万港元，还有原有投保额25%，等同30万港元的指定癌症之额外权益。 Tina 一共获得258万港元的治疗支援，而额外权益的部分也不会在多重危急权益限额中扣除。因为这一次的赔偿已经超过原有投保额的100%，所以他往后的保费也获得豁免，让他不用担心治疗费用带来的财务负担，放心休息，好好接受治疗。在治疗期间，这个计划可以协助 Tina 向美国顶尖医疗机构咨询，寻求第二医疗意见，让他得到适切的治疗。Tina 还可以有最多6个月，每个月额外获得原有投保额的2%，等同24000港元的健康补助权益，帮助调理身体。经过医生和家人的悉心治疗和照顾，几年过后 ，Tina 已经康复。在康复期间 ，Tina 还可享用危急金预保的乐活复康服务，接受一系列的专业支援。Tina 的工作和生活慢慢恢复正常，也倍加珍惜跟家人相处的时间。往后他虽然确诊肾衰竭，可是 Tina 还可以获得原有投保额100%，等同120万港元的非癌症组别之多重危急权益赔偿。安心静养以外，也可以减少对家里原有经济储备的影响。从开始投保到现在，不包括健康检查权益， Tina 已经获得424000港元的赔偿。即或 Tina 在未来的人生道路上遇上不同的健康变化，富卫的危急金预保也可以继续给他一份安心的保障。您也早点为自己计划吧。